那么在藏地，就像我们的寺庙也一样。那么一开始在学习，就是小朋友的时候，先学习仪轨啊这些的时候呢，都是很多的小喇嘛们都会出去帮怎么说呢他人做念经啊、修法仪轨。那么在有修到已经是有一定程度的一些老的喇嘛们会去帮人家修法，帮人家做念经啊、祈福啊、超度啊这些。那一般的就修到中间的那些人都不太会亲得到的，不太会亲得动。原因是什么呢？因为知道一切道理的时候，一开始呢就是要读诵仪轨的方面，完全就是可以读诵，可以在念经的时候，他自己也是训练，然后就是上师们也是派他去要念经他们的老师们也是要鼓励他们去要帮人家念经。那么在功德主也是会请他们去念经，所以小朋友只有一个起心动念那么去参加法会修行，老师都是会说你要去什么样子的起心动念。那么你明天呢去的时候一定要你好好念，不然的话那个家的那个王子就一直都是会看着你的脸。如果是你没有好好念的话，他就你晚上会做噩梦的，而且那就是背很重的因果。你如果是今天念经的时候漏掉了一个字，到最后就是到了阎罗王的跟前，他就是和你漏到这个，那时候你就有嘴也是说不完的没有地方讲理的。就这样，就是用恐吓的方式都是会用的，用恐吓的方式也是让小朋友的起心动念完全就是会改正在那个正确的道路上。但是到了一个程度，然后就自己也是觉得多多少少懂了以后呢，他们就不太会去帮人家念经。那个时候呢，就是正在自己在修持的过程。所以呢，就是那些功德主们来说的，那当然是念经念得比较好一点的、比较成熟的出家人，那很希望请他们去，因为请他们去的话，他们的起心动念是当然不会有任何问题，而且念经是念得好，因为从小的学习嘛，起心动念少，但是自己会注意，去的话也是会接受一点点供养嘛。然后这个方面来说的话，就怕这样就是不如自己好好的修。当然在我们很多藏地的出家长来说的话，也有很多那个需要那个金钱的时候，因为大部分的那个生活都是要靠自己。但是有些出家人甚至可以做一点点小小的其他的事情，但也不会去做帮人家念经的。到了最后一定的程度的时候，才会去帮人家念经。所以就是很多的那个个人请法的很多法会上，比如说今天有10位喇嘛的话，那么就都中年人会比较少，就是小朋友跟老的喇嘛。那么老的喇嘛们来说呢，那当然就是不停的去帮人家修。那有些老喇嘛，我们小时候就是有些老喇嘛都是整天到晚都是没有一天在自己的怎么说呢家里面每天都是早上很早的时候就是去帮人家修法，晚上比较傍晚的时候才回到家，晚上只有在自己的那个疗房里面。然后每天都是安排，每天不是说1天2天，就像我们走进那些地方的话，就是也是民众比较多嘛。然后呢，寺庙里面有很多的僧人，但是僧人里面就是分为这样的一个3种，那个就是到这个我们小朋友去一开始在学会那个读诵念经的时候，如果说我们不去的话，老师也是会说我们的，因为学了那么长时间，现在不去，那你们要做什么用啊？一定要念，一定要去做，而且你一定要好好的念，不然的话到这个我会问谁，如果是听到你没有念的时候，你就完蛋了，就这样。事实也是这样的，如果是小朋友有的时候就是不好好的学嘛，然后在那边但是那些老喇嘛们就是在法会现场是不会管那些小朋友们，小朋友们在玩弄，有的时候他们也是就是稍微就是陪你玩一玩，然后他们自己去修心，然后我们在那边挑来挑去做什么都是他们不会去管的。但是呢，就是在任何一个时候，今天喝茶的时候，就是要讲任何一句聊天的时候，都是他们讲一些故事他们讲一些事情。后来想起来的，都是为了小朋友嘛，为了一些小喇嘛嘛，
引导他们的起心动念。讲的故事也是有的时候有一点的那种吓唬的一样的那种怎么说呢？那个如果是谁那么就不善属因果，然后不好好念经的话，后果是怎么样什么样什么什么？那谁就是念经念得好，什么就是他的就是声音最大，而且是念得最正确，就是后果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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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些都讲到其实好与不好的这样的一个区分里面。那我们这些小朋友们随便听一听，哇，有的时候很有兴趣，哇。那我就是他讲的故事里面的那个人一样，我今天能达到这样的一个程度，那多好！就念的时候，就我们一般就是今天讲到一个念经，就是念的最高的声音，当然就是过去就谁占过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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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我们就很开心的，就是念的时候就声音高一点的，就是要最高的声音念一下，又看一下他们的那个脸上，老妈妈有没有什么变化，就所以就很开心啊。但是到最后自己就稍微能够懂得了，自从开始那个怎么说呢，上过普贤上师言教的课，然后就开始在进入真正的在修持前行的时候，就会开始重视。所以就是在没有一定的这种怎么说呢圆满功课之前，那么就尽量不要去念经，除了真正的就特别亲的人，就是没有办法拒绝的情况下，或者是有些人真的今天找不到10位喇嘛，都缺了一个，真的看到了就是怎么说呢，那个往生值的那么坐骑这样的时候，那就有些人真的是就请不到的时候，那当然只会去。除了这样以外，尽量的会避免，就是说谎也是说我明天有什么其他的事情，所以就等等各种各样的，那就会有这样的3种那么小的时候跟中年的时候跟大的老的时候就是这样所以这些方面来说呢也是一样的，要知道忙的人忙有忙的道理，对的话就是正确。一个利益众生的一位上师，整天到晚都是在休息，在一个地方自己享受生活的快乐，也没有什么意思那么他也并不会说是那么因为不去利益众生的话，他会怎么样？他没有这个说法，但是呢，就是没有比利益众生更伟大。所以利益众生的部分是非常重要的，但是呢，就是这个利益众生的人，那就是必须得要看自己要达到这样的一个条件才是可以的，要达到这样的资格才是可以利益众生的。所谓今天讲到的法布施，法布施呢，法是通过人传给另一个人，这就是一个布施嘛。通过人传给另一个众生，或者是通过人用怎么说呢，那个帮助另一个众生，所以呢，就是所谓的法布施，布施指自己，要达到自己的这个作为法布施的条件是最重要的。那我们一定要知道，这也并不是说是只是一个弘法的上师的责任。那么修持佛法的所有的这个佛教徒都有这个责任。所以今天做任何的法布施都是一样。今天我们做一个小小的一个布施，相当就是我们今天有一个流浪的狗，你给它一个食物，但是这个就是也是一个财布施。你今天去买一个狗食物是吧？狗的那个食料，那么你买一包，然后你给它布施，那就是也是财布施。但是你的起心动念是正确的，就是不光是你就为了这个狗饿着肚子，我就给它一下可怜它，不光是这样，你这也是一个发菩提心为众生，然后同时你也可以念一下布施的这个这个怎么说呢？那个经然后念一下回向，最后做刚刚前面讲的就是诸恶莫作经这样的一个4句的这个经，然后提醒一下自己所要保持的这个行为那是一个法布施，也是这布施，非常非常殊胜的。所以这种布施来说呢，就不光是传法的上师才能够可以进行的，所有的人都可以进行的法布施。
个南极万龙这个也，日本做的这